半裸，只是脱掉了上衣。原来计划是裸奔的，后来考虑这科考站大概有200多人，因为考虑这个影响，我们就只是脱掉了衣服。大家非常兴奋，非常感觉到很刺激。当时向导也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行为，他们很惊讶，或者是感觉的哇，怎么中国人也会这么疯狂，很有意思。还有胸罩机，开玩笑，还乳沟呢。 我们除了在南极做出一个这样裸奔的一个疯狂行为外，我们还做了一件更加有意义的事情，就是我们在这个小镇的地方有一个类似风向标的这样一个建筑，就是上面有标志着有很多莫斯科、巴黎啊、东京啊这样的一些风向标。当然，因为我们找来找去，从上到下，因为它列好多国家，我们没有找到有中国的任何一个痕迹。 所以我们当时就做出一个决定，要做一个这个北京的我们中国的这样一个很著名的一个标志，给它挂上去。这个也是我们觉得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情。以后的去到南极的人都应该会看到这个标志。由于此次南极探险活动呢，我个人感觉是相对容易一些，因为它是有向导，然后整个地貌是非常平坦。 行军的距离相对来说比较短，所以呢，我就下决心去北极的时候呢，我就选择了一个堪称世界上难度最大的一个北极挑战赛。成功穿越南极之后，张良把目标放在了地球三个极点的最后一站——北极。与穿越南极不同的是，北极挑战赛在徒步距离、行走强度和比赛条件上都更为苛刻。这项据称是世界最大限度考验人类极限的赛事，每年 都吸引了无数户外爱好者。作为比赛创立以来唯一的中国人，张良会有什么样的表现呢？广告之后，请继续关注《行者，勇者无极》。北极挑战赛是英格兰人托尼·马丁2003年创办的一项国际赛事。这项据称是世界上最难的挑战赛，每年都吸引着无数户外探险爱好者。参赛选手要在没有向导帮助的情况下， 背负100多斤重的行李徒步600多公里走到北极点。在比赛过程中，队员们除了要经受零下50度的低温的考验之外，还要应对麋鹿、冰裂缝和遭遇北极熊等可能发生的意外。所有参赛者必须与大赛主办方签订一份生死协议，并参加为期一个月的极地环境培训之后，才能参加比赛。 2008年，赛事组织方呢，先安排在挪威进行了为期一个月的一个极地的环境的一个适应训练，因为挪威在北部有一定的地域是在极地环境之内。到了机场以后呢，主办方在机场迎接我们，而且每个队员手中会发一个欢迎的一个卡片，上面写着很温馨的话语，然后感觉到就是说主办方 在这方面非常用心，做得非常周到，自己内心也感觉到很温暖。到达机场呢，就是跟我的另外两个法国的队友，一个是托马斯，一个是莱斯利，莱斯利是个女的，然后我们会合。这是我们的第一次见面，因为我们在挪威要相互适应和磨合。这两个队友呢是来自法国。托马斯和莱斯利有在中国工作的一个经历。 尤其是托马斯是一个非常外向的、非常好学的一个小伙子，他的中文可以用很好来形容，讲得非常好。相对Leslie 呢，就可能稍微弱一些。Leslie 的性格呢有点内向，但是应该是一个非常要强的一个女人，她实力也非常强，在女队员里。我们从奥斯陆机场，我们乘坐大巴，大概行走了六七百公里。 然后到达了挪威北部的一个小镇，非常漂亮的一个小镇。这个小镇的这个风光，真的感觉就像安徒生的童话这个描写的童话世界。房子都是木屋，上面积着厚厚的雪，里边是暖融融的灯光，暖色的灯光，非常柔和，非常舒服。那种状态，觉得太幸福了，感觉。 到达挪威以后，我们就是进行了为期半个多月的一个实战的一个训练演习。
Well, first of all, welcome everybody. I'm sure. 内容包括就是枪支的使用呢，就是说我们主要目的是因为在极地有这个北极熊这样的非常凶猛的动物，主要是用于防身和吓走北极熊来使用的。但是因为这个枪支是猎枪来的，是有一定的杀伤力，所以我们一定要就经过专业的培训。因为在极地行军，我们主要是靠滑雪板行走。对于我来说，这个滑雪是我的弱项。他们欧洲人或者是像莱斯利和托马斯，他们对滑雪的技术相当强，这是他们很大的一个优势。滑雪呢，就是说我们在训练的过程中，教练教了很多基本的动作，然后掌握这个技巧。因为主要是真正滑起来很难做到，主要是保持平衡，摔倒了怎么样起来，然后怎么样上坡。Okay, okay. 这是张扬专业滑雪。对付北极熊呢，我们有一个很详细的讲述。因为北极熊它会怕这个很大的动物，很吵的声音噪音，所以就是教练就会安排我们在如果遇到北极熊的话，就是说迅速拖到滑雪板，然后敲击滑雪板，然后大声的吼叫，然后通过这个然后噪音然后吓走北极熊，让它产生畏惧感。在训练中，因为很难说实战说碰到北极熊这样一个现象，所以在训练中，教练就伴着一个北极熊，然后就会让我们队员做这样的一个动作，然后去吓走它。教练也很配合，然后就是伴奏北极熊，非常有趣的一个画面。最后训练结束的时候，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就是要求每个队员跳入一个冰湖，就是他用锯把这个上面的浮冰切开，然后要求队员跳进去，穿着滑雪板这样跳进去。目的呢，就是因为在北极有一些冰裂缝，有一些融化的冰雪的地方，如果你说掉到这个北冰洋里边，当然这个谁也不希望发生的事情，但是要有这个心理准备，或者做这种赛前的一个预演。再有一个很重要的目的，就是考验每个队员的心理，你敢不敢跳在这么严寒下。实际上有五六个队员没有跳，最后当时的气温大概应该有-20度左右，我们都穿着很厚的羽绒服，在那个跳入之前呢，迅速的把这些脱掉，然后穿着很少的衣服，但是要求是一定要穿着衣服，因为是要实战嘛，穿着滑雪板。因为也看到前面有两个人跳下去了，我还是奋勇争先的，我先跳。我想，非常刺激，非常好玩。我想表现一下自己先跳，因为跳完之后托马斯莱斯给他们才跳的，所以我觉得首先有这个勇气是最重要的。实际上这个户外的气温已经相当低了，当时风也很大，我们要迅速的第一时间爬上来。跳下去以后实际上都已经僵了，那时候我跳下去以后我感觉根本就游不动，就是等于乱扑腾，因为那种感觉好像呛水，喉咙啊就是说会咳得很厉害，肺啊感觉肺都要震裂那样的痛，下边非常寒冷，最后是身给拽上来的。爬上来以后身上那个马上就结冰，就是已经到了那种程度。因为有一个帐篷在旁边不远的地方，里边生着火，我们跳下去，队员迅速爬上来到那边去换干净衣服，乱套里边啊，乱七八糟，很热闹，都找不着自己的衣服，然后脱下来，然后又不知道哪儿，哆嗦，每个人都紫的嘴唇，都打哆嗦打颤那样的，真冷。尽管湖水冰冷刺骨，还是有不少队员经受住了考验。在-20度的天气中，队员们上岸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用跑步或者在雪地上打滚的方法去掉身上迅速结冰的冰块，防止被冻伤。经过了半个月的培训，终于到了比赛即将开始的日子。比赛主办方为每一位队员都提供了非常专业的极地挑战装备。主办方呢给我们准备了非常充分的北极挑战赛的这个装备，
而且是非常适合极地行走的一些装备。而且在装备的改进上，他们会想到了很多细节，比如说拉链上再绑多一个小绳，因为这样的会戴着手套容易拉链。然后风镜上缝一块绒布，然后做一个那个遮风的，遮脸上遮风挡风用。还有一些就是像 GPS， 我们每人有一部，还有一个就是紧急呼叫系统，这个是我们救命用的。整个北极挑战赛因为路线长，时间长，体力也消耗也大，所以主办方在准备食物方面也花费了一番心思，都是高热量高能量的一些食品。So we've got lots of good things we're gonna eat along the way to the during the training. What do we have? Chocolate, cheese, and we have also salami. All melt together, shake it. Breakfast. 训练结束以后呢，我们就搭乘飞机呢，就是前往北极这个比赛的这个地点。在空中俯瞰北极，已经能感受到这个北极的这个恶劣的环境，尤其是北极这个气候变暖，这个浮冰啊、裂冰，很多这种大块的浮冰，还有一些岛屿、半岛一些岛屿和山脉，有些地貌呢，看着就像树枝的枝杈一样，应该是河流冲刷形成的一个河谷或者沟壑，整个形成了北极的一个地貌环境。一下飞机就感受到了这北极这种恶劣的气候，这个风雪非常大，凛冽的寒风打了脸上都已经很痛，在地下吹起来形成一种龙卷风一样的感觉，感觉到马上整个人是木的僵硬的。接下来队员们要在恶劣的北极天气中背负100多斤重的行李，跋涉600多公里完成整个比赛。三个队员中如有一方退出比赛，其他2名队员的成绩也将会被取消，甚至帐篷和枪支丢失也被组织方视为比赛中的违规行为。在出发点呢，我们会有一个象征性的一个起跑线，全部这个参赛的队员然后排成一条线，然后整装待发。Thank you. I'm ready. I'm ready. Go. Yay. Go to the finish. 出发之后呢，就我们这个在极地的这个长距离的这个行军就开始了。它极地有一个特殊的现象，就是基本上是我们是迎着风在走，很少的机会是顺风在走，然后拖着的雪橇大概也很重，应该有100斤左右。因为极地说这种特殊的地貌呢，就形成了有延绵起伏的这种山脉，我们要为了避免绕过这个山脉，所以一定要从上面跨越穿过，因为这样可以缩短我们行军的距离，但是也加重了我们这个行军的这个难度。实际上我们在行军过程中会停下来，每隔一个小时我们就要停下来一次喝水，要喝大量的水，所以我们也备了很多水壶。在极地一般人以为不会出很多汗什么之类的，但是它极地是非常干燥的一个这个地理环境，气候非常干燥，你在呼出的哈气就已经使你失去了很多水分，所以要大量的喝水。再就是补充食物，这个过程中我们就要停下来，停下来呢，实际上我们也就停1到3分钟，很快，非常快速的吃完就要走，因为一停下来非常冷，两个手冻得就是麻木的，握雪杖都握不住，基本上就套到手腕上这样的当啷着走，我们会就是说不停的敲击这个手打，然后再就做这个甩手的动作，因为让血液尽量往手的这个部分流。整个在行军中呢，基本上位置是我是在最后，我是在第三个。在行军，他们两个交替或者轮流在前面在行走，因为他们的这个体力比我要强很多，尤其是 Leslie， 因为作为一个女性，她的体能不亚于男的。
在这个行军过程中呢，三个队员呢配合还是比较完美的。但是呢，因为是由于这个国家的不同或者文化的不同呢，我觉得这方面还是有一些小的一些分歧或者是差异吧。就比如说像拍照这样一个小事情，因为我希望就是在行军过程中把我这次非常珍贵的一些画面记录下来。但是呢，托马斯和莱斯利呢，他们就会不会考虑太多，他们只是简单的行军走走走，所以会经常会把我落得很远很远。有时候呢，我拍摄完之后呢，在追赶他们过程中，我就会觉得很委屈，因为在追赶的过程中是非常辛苦，整个感觉到为什么他们不等我一下，所以会因为这样的一个差异性呢，就会有一些心里会有一些怨言。文化背景上的差异让这种观念上的小摩擦不断发生，但是最让张亮吃不消的还是每天高强度的体力消耗。两个年轻的法国队友显然占据了年龄和体力上的优势，他们的目标是争得比赛第一，而这时张亮却萌生了退出比赛的想法。经过了长途跋涉，大概七天的时间，在很远的地方看到了有这种标志性的东西，因为大会组织方会在我们行军途中设立这个两到三个站点，这个站点的功能主要是要补充这个汽油和我们的食品。当我们行军到达第一个站点之后呢，就是说整体状态呢，尤其是托马斯和莱斯利呢，感觉还非常好，而且他们表现的也非常好。尤其是名次还是靠前的，所以那时候信心还非常足。但是因为对于我来说呢，这个强度已经是非常大了，因为我们走了差不多250多公里，就是在几天的过程中，相对而今天觉得感觉速度有点快了，速度有点快啊，辛苦。这样的一个强度，我已经感觉到一种极限的一个到来，所以体力上和这个身心上都已经感觉到有点承受不了，所以在给家里打电话的时候呢，我也情不自禁的就是流出了眼泪。那时候感觉是真的是有点扛不住了那样一个感觉。比赛才开始几天，张亮就感觉到体力的消耗已经到了极致，他甚至开始后悔来参加这个比赛。而这种炼狱式的行走才刚刚开始。除了体力的消耗，冰原上暗藏的冰裂缝和间或出没的北极熊也在时刻威胁着他们的安全。张亮是否能坚持到最后？明天同一时间敬请收看《行者勇者无极》系列之《极点无限》。走多远，我不会怕难，空境就像水一般流到你面前。欢迎回来，在电话导航116114非常旅行节目之后呢，接下来是行者时间，我是杨娟。遭遇北极熊掉进冰裂缝，张良这一路上可谓是状况不断。由于脸部被严重冻伤，张良呢是戏称自己这一趟是不要脸的北极之行。由于比赛条件的严酷，比赛进行到中途已经有近一半的队员选择退出比赛。已经萌生退役的张良能否坚持到最后呢？还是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的雪原，蜿蜒曲折的海岸线，这里就是北极。赛程进行不到一半，张良已经感觉到了体力的消耗已经接近身体的极限，但是如果退出比赛，另外两名法国队友的成绩也将会被取消，这是张良不愿意看到的。坚持下去需要更多的勇气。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张良将要面对的是凶猛的北极熊和严重冻伤的考验。在行军过程中呢，我们偶尔会发现就是其他队伍的这个行走的这个痕迹，雪橇的痕迹。
但是根本就看不到其他队伍，因为这个在设计这个线路中大家设计的不同，真的是一望无边，看不到人，就我们三个人在走，所以也很孤独。也是前两三天一两天还觉得有一些乐趣在里边，因为天天是在这种不同的地貌上行走，尤其是到后期体力上的这个消耗，因为我们每天要行走大概30-40公里，休息只能睡3-4个小时，这样一个状态是一直天天是这样的，体能消耗非常大，尤其是到最后这个体能上的消耗已经基本上天天是处于一个崩溃的状态，一定要鼓励自己坚持坚持坚持，否则的话就走不到目的地。我们每天的行军呢有一个计划安排，就是说我们行军走起来呢大概要在20个小时左右的时间，这样的才把这个计划的距离走完。在这个时间段呢，我们就走完这个路程，我们就要安营扎寨，就是这是我们每天一个重要的一个工作。搭帐篷呢我们也有很详细的分工，比如说我和托马斯就负责搭帐篷，因为那个是一个很辛苦的一个工作。我们把帐篷一支起来，只外形还没有固定，然后 Leslie 呢就钻到帐篷里边，把那个需要烧水的炉具啊，然后那个吃的东西啊，然后赶紧运到这个外帐里边，然后我们就在外边一直在固定帐篷。搭帐篷呢会选择一个相对平缓有一定积雪的一个地方，因为要舒服，睡得舒服。而且搭帐篷我们会第一时间有很多讲究，要把那个用快挂给它固定在这个雪橇上，因为怕吹走。这个方向也要有，迎风的方向是设在厨房这个位置，这个避风这边呢就是我们钻进外帐的一个。敲钉子呢就是也有要求，敲这个钢钉的时候因为要往那个很硬的冰上敲，很辛苦，非常辛苦，这个是我干的活。我每天去固定去敲这个钢钉，而每天要收集拔也很辛苦。然后 Leslie 呢他在里边就烧水，已经开始点火烧水，等我们搭好帐篷我们钻进去已经会有水喝，就非常幸福的一件事。是什么呢？我也不知道。托马斯帮我们介绍一下介绍一下。我也不知道，我不太清楚，不过肯定是牛肉啊，肯定是牛肉啊，还有一般我们基本上固定就是麦片，里边加上奶粉，然后一些葡萄干啊干果，然后混着一锅粥一样的搅和搅和，大家分三份。还有我们的 dog bowl。 dog bowl 1, 2, 3。 吃饭的餐具呢也是非常特殊的，实际上应该是喂狗的这个盆，但是它是一个特殊的双层的，我们抓到外部呢就不会热，它会主要是防止烫嘛，而且很方便，就是说携带。吃饭休息的时刻对于张良来说可以算是一天当中短暂的快乐时光，但是有时候这种快乐时光也会被一些小意外所打破。说在取雪的过程中呢，这个暴风雪形成的这个雪貌似看着很干净，实际上里边融入了很多这个沙子，所以在烧水做饭的时候我们会这个吃的这个饭里边就是有大量的这个沙土，咽不下去那种感觉，但是必须要吃，因为这个对于体能的一个支持是非常重要的。吃东西的过程中呢就开始把这个汽油炉呢放到内帐里边，然后开始烘烤。那个靴子在行军过程中看似在我们脚上穿着很自如一样，实际上里边都已经结成冰了，就冰霜，就是说我们抽出来以后都是带冰碴的这样的一个鞋垫和内靴。开始吃饱了喝足了，开始干活了，没吃饱、开始烤袜子烤鞋，我们的鞋。对，在帐篷里边对于我们每个队员来说应该算是我们最快乐的这个短暂的时光。这么难的工作，烤咸鱼。烤咸鱼知道吗？不知道。咸鱼 fish very very soft。 所以为什么说这个咸鱼这个好像咸鱼。对对对，在烘烤在吃饭的时候过程我们都会睡着你知道吗，所以最渴望的就是赶紧睡觉。我们睡在北冰洋上面，大概9米厚的冰层，下面就是北冰洋了，感觉很奇怪。
实际上我们真正能休息的时间很短，我们每天要闹闹钟把自己吵醒，早晨5点4点就要起床，估计也就是3-4个小时一天这样一个睡眠。在帐篷里睡眠呢，质量相当高，因为非常疲劳，一钻进睡袋就马上鼾声大起。我会打呼噜，托马斯也会打，但是托马斯有时候会叫醒我，他说我怕你憋过去憋死了，然后这样说，就说哎，大梁醒醒，他说我听着你好像已经喘不上来气了，我说没事，我这是这样的一个习惯。结果就是一钻进睡袋，此起彼伏的这个声音。莱斯利睡中间，不过都睡得很好，我看他睡得很安详。虽然就是睡眠很香，但是我们每天都会被这个闹铃声，吵醒，然后就是又在不得已的情况下还得起床，但是那种起床又非常是无奈的，很累，疲劳得很，浑身痛，这个关节啊，脚啊，膝盖啊，腰啊。都非常痛，所以起床的时候一睁眼就觉得哎呀这样痛苦。有时候因为太疲劳会忘了拉掉帐篷的那个拉链，所以第二天起来就会发现厨房已经另外一个世界。每天早晨都是这样狼狈的爬起来，但是生活还是要继续。对呀、啊。每当比赛中碰到各种意外，张良发现托马斯都会以轻松的心态去面对。在枯燥的日复一日的行走途中，常常可以听见托马斯快乐的歌声，这种乐观的情绪也感染了张良，他渐渐喜欢上了这个年轻的法国小伙子。托马斯呢，就是作为一个队友，我感觉到很欣慰，因为他的实力非常强，就是他体力非常好，20多岁，24岁小伙子，然后他打橄榄球也是很强，很厉害的。他每天负责向我们大本营报告3个队员的状况，我们行军的具体的位置。每次报道的时候，我们的这个队伍的这个日记呢是最受到大本营赞赏的一个队伍，所以他呢也表现得非常开心。所以我们这个大本营给我们起的队伍叫 Happy Team， 就是快乐的队伍。然后在极地呢，就是有一个插曲，就是我们走了3天之后，他说我很冷，走不动了，就是打哆嗦，我感觉我看到他在打颤，就像发高烧打摆子一样，应该是在更换衣服的时候着凉，所以我们马上就停下来，就把帐篷搭起来，让我说你赶紧钻进去，我们来弄，我和莱斯里然后照顾他。那时候他非常感动，但是我也非常担心，因为他是我们的一个主力队员，假如他走不了，可能我们这个队就废了，就无法完成这个比赛，所以当时我非常担心。好在第二天他缓过来了，非常好的一个精神状态。 My teammates did this very content up and now I'm good to go again, no worries. Mama, don't worry.托马斯有惊无险的小状况让大家都松了口气。接下来队员们要面临更为严峻的考验，遭遇北极最为凶猛的动物北极熊。来自打了他们能否成功脱险，广告之后请继续关注行者勇者无极。在极地的环境中，除了要应对各种小意外之外，最让张良和队友头疼的是生活中的一些细节问题。洗澡、上厕所等一些人的基本需求，在这片-40度的茫茫冰原中变得非常困难。在行进的过程中呢，实际上有很多